大家好，欢迎收看行不离。我们平时见过机械钟、电子钟，但你听说过蒸汽钟吗？在加拿大温哥华盖斯镇的水街上，就有这样一座好像蒸汽机车一样的蒸汽钟，每15分钟会鸣笛一次，每小时都会准时喷出蒸汽为市民们报时。这座盖斯蒸汽钟深得游客们的青睐，现在也已经成为了当地一个经典的旅游地标。尽管拥有古香古色的外观和古老的技术，可盖斯蒸汽钟却只有40年的历史。虽然许多温哥华人和游客们都熟悉蒸汽钟频繁的报时表演，但很少有人知道关于蒸汽钟背后的故事。早在20世纪60年代，纽约、多伦多和西雅图等许多北美城市都有高速公路穿过，但温哥华却还没有。市政府希望在温哥华修建一条巨型高速公路，按规划，唐人街和盖斯镇等社区将面临大面积拆迁，但这一计划却因社区的反对而搁浅。相反，盖斯镇不但没有拆迁，还因此获得了政府对镇上许多历史建筑翻新和修复的机会。到1977年，盖斯镇的改造基本完成，但它仍然没有一个可以吸引人们的焦点之物。于是当地商人和业主联合起来，筹集58000美元，决定邀请钟表家桑德斯来建造一座古香古色的蒸汽钟。这座盖斯蒸汽钟是历史上第2个蒸汽动力钟，第一个则是由英国人约翰于1859年建造的。因为约翰的蒸汽钟很小，而且并不准时，桑德斯不得不重新设计，发明新的第2台蒸汽钟。虽说是蒸汽动力钟，但实际上新蒸汽钟并不是由蒸汽驱动，而是由重力驱动的。透过玻璃，我们可以看到最初运行时钟的蒸汽机，底座上的迷你蒸汽发动机驱动链条升降机，通过提升一系列重球，并将重量传递给时钟传动系统。但由于蒸汽发动机的噪音太大，而且还不能保持准确的时间，所以自1986年以来，蒸汽机就由通过橡胶带连接到隐藏在视野之外的电动机来提供动力了。所以蒸汽钟实际上只有哨子是蒸汽，而钟表结构则是电动的。桑德斯因盖斯蒸汽钟一举成名，他的作品也遍布于全世界，比如在日本的小樽，蒸汽钟也同样吸引来好奇的游客。在美国印第安纳州立博物馆旁的人行道上，也有一座同样的蒸汽钟。另外还有一座蒸汽钟位于澳大利亚世界蓝山卡通巴。然而世界上最大的蒸汽钟则位于法国诺曼底海岸的泽西岛，这是一座蒸汽船中心部分的全尺寸复制品，于1996年由泽西海滨委员会委托德比集团的史密斯建造，同样也是电动机驱动，蒸汽机喷气，而且四周还集成了几个喷泉。最后咱们回到盖斯镇，花时间探索一下温哥华最古老的街道，以及保存完好的历史建筑、商店、画廊和餐厅。这里一年四季都会有不同的景色，然而最吸引人的仍旧是那座古香古色、喷出蒸汽、鸣响威斯敏斯特钟声的盖斯蒸汽钟。如果你去到温哥华，千万不要错过哦！来一次旅行长一点资讯，有什么问题请留言或者转发点个赞。最后别忘了下期内容更精彩，我们情有不